毒窟。流感季节到了，你又感冒了吗？除了流感疫苗之外啊，勤洗手、戴口罩、饮食补充，把握3点：一、高量蛋白质可以帮助你修复身体的组织，提升免疫力功能；二、可以补充抗发炎的食物，像是富含维生素 C 的新鲜蔬果，冬天的草莓就是一个很好的来源哦。随身携带草莓，太幸福了吧！再来补充维生素 D， 像是牛奶啦，或者是深海鱼类等等的。3，如果真的不幸感冒的话，可以摄取一些软质、高营养密度的食物，像是吐司、地瓜、水煮蛋，都是可以提升免疫力或是营养的方法哦。那你赶快分1颗草莓给我好了。你没有洗手，你不要过来。